Netflix 除了 logo， 还有一个开场，最深刻的就是噔噔开场音效，这就是来自 Netflix 经典自创影集《纸牌屋》，敲桌子的声音来把观众带入一个好戏即将来临的情绪。第一个 logo 品牌先从历史久远的法国品牌 Hermès 说起。1837年，爱马仕在巴黎开了第一间马具配件专卖店。当时马车是贵族才有的交通工具。贵族们喜欢在马车上装饰，创始人看到了商机，于是他采用独特皮具缝制技术，做出简洁高雅的马具，非常受贵族的喜爱。而 logo 的灵感来自第3代传人所收藏的4轮马车与马童，主要讲述一辆双人座的4轮马车和一位侍奉马童，但马车上并没有主人。这幅画代表只有主人与马有默契的时候，才能体会真正驾驭的乐趣。那为什么爱马仕是橘色的呢？当时2次世界大战面临纸张缺货潮，迫于无奈，别无选择。战后为了纪念资源匮乏的时代，就成为爱马仕的代表色。想不到一试成主顾呢。第2个 logo， 可口可乐 Coca-Cola。可乐是在1886年发明的。有趣的是，发明的人是一名美国药剂师。为什么要叫做 Coca-Cola 呢？主要最早可乐含有古柯碱和咖啡因，古柯碱提取自古柯叶，而咖啡则提取自可乐果 Cola。当时合伙人弗兰克·罗宾逊认为，2个大写字母 C 视觉呈现比较显眼，并用当时最流行的斯宾塞体。在1887年 ，logo 就已经定型了。可口可乐的配方一直是最高机密。可乐的前身是一款红式法国古柯酒，配方中含有古柯碱和酒精，喝下半小时后会让人亢奋。当时因为法律条款的限制，而且对人体有伤害，最后才拿掉这2种成分啊。当时的人还蛮幸福的。第3个 logo。7-Eleven 1927年 7-Eleven 于美国德州创立，当时主要贩售冰品、牛奶、鸡蛋的图腾商店。到了1946年，为了有更便利的服务，并将营业时间延长为早上7点到晚上11点，商店因此改名为 7-Eleven。当时的 logo 背景是4叶草，象征了好运和财富。那现在大写 N 最后为什么会变成小写呢？有一种说法是，创办人认为全部大写太过生硬，改小写会比较优雅。第2种说法是关系到风水，因为字母 N 笔画朝外，钱财容易扩散；小写 N 笔画因为向内，会吸引钱财。那第3种就是纯粹美观啦。第4个 logo， 麦当劳。1955年，麦当劳位于美国南加州创立。从卖热狗开始，最后逐渐转变为卖薯条、汉堡的速食连锁店。当时的 logo 是一位汉堡厨师。到了1960年，第一个正式商标出现了，设计者是一位美国心理学家路易斯·彻斯金。根据弗洛伊德行销理论，狗们就像妈妈的乳房，这是出于幼儿时期的本能。当我们感到饥饿时，自然而然就会走到餐厅用餐。那为什么 M 是黄色不是肉色呢？因为黄色是最显眼、辨识度很高的颜色，这就是晚上容易看到它的原因。而红色有刺激性，可以让心跳加速，还能刺激食欲。麦当劳欢乐颂。第5个 logo Nike。1964年 ，Nike 还是一家进口跑鞋公司 ，Blue Rainbow Sports。1971年，创办人奈特刚好听到一名设计系学生苦恼没钱上课，于是主动邀请他帮忙设计 logo， 只要求看起来有速度感就好。而当时只花费了35块美金。我们把 logo 转个角度，其实是一对翅膀。这要说到古希腊人信仰的胜利女神 Nike， 为了纪念海战中胜利的一方归来，都会雕刻一座女神像。他们相信战争胜利是因为女神的保佑，而翅膀也因为靠动力产生速度，同时也象征和平、爱和自由。Just do it！ 第6个 logo 是星巴克。1971年，星巴克于美国西雅图创立。最早的 logo 设计是仿15世纪版画的双尾人鱼赛伦。希腊神话中，美人鱼住在海中岛屿，常用歌喉
引诱海上航行的水手，进而导致船撞上礁石，发生海难。创办人认为裸体美人鱼对水手们充满诱惑，象征 Starbucks 咖啡也同样迷人。1987年，众多顾客认为美人鱼过于写实，非常不雅观，无法被接受。于是，裸体美人鱼胸部被头发遮住，只露肚脐以上的部分，还增加旁边的2颗星星，代表2位创办人。2011年迈入40周年，只剩下人鱼的图像。官方的说法是，美人鱼从外环解放出来，赋予它真诚欢迎他人的面容。第7个 logo， 苹果。1976年，苹果的第一个 logo 是罗纳德·韦尼设计的，他是为了要纪念牛顿因为一颗苹果而发现了地心引力。苹果也代表着创新的精神，用好奇的心去创造了非凡的事。那为什么不是一颗完整的苹果呢？第一个传说是咬的这个英文单字是 byte， 与计算机数据量单位的字节英文 byte 同音。第二种传说是为了纪念吃了毒苹果而死亡的计算机发明家图灵。第三种传说是贾伯斯有说过，完整的苹果看起来很像樱桃，就变成现在的苹果 logo。我们可以看出苹果 logo 历史上外形其实没有太大的改变，主要苹果缺一口的元素竟然维持40年。哇哦！现在已经是最有名的标志了，也期待日后他们所发展的新产品哦。第8个 logo Google， 相信很多人都信仰 Google 搜寻。1996年，2位创始人拉里·佩奇和谢尔盖·布林合作开发一款名叫 Backrub 的搜寻引擎。那时的 Google 还不叫 Google， 最初 logo 是一双手配上红色的 Backrub。1997年 ，Google 域名注册。Google 名字源自数学术语 Google， 表示数字1后面带有100个零，代表在网络上可以获得无限的资源。1998年，当时搜寻引擎开拓者雅虎引领了世界网际网络的发展。Google 特别在最后加上惊叹号，向前辈兼偶像的雅虎致敬。但我的感觉好像是在挑衅1998年来到现在第7个商标，也就是你现在看到的 Google 首页，全新的蜡笔风格加上互动设计，比起以往多了童趣与记忆点，也增加与使用者的互动性，这也不得不让人对 Google 搜寻死心塌地。相信 Google 未来会继续带给大家不一样的使用体验哦。最后一个 logo Netflix 成立于1997年，在世界各国提供串流媒体服务，所以 Netflix 单纯将 logo 分为 Net 和 Flex， 中间的卷轴是代表他们有很多电影影集。Netflix 为了把电影推上大荧幕，除了 logo 还有一个开场，让人印象最深刻的就是噔噔开场音效，其实这就是来自 Netflix 经典自创影集《纸牌屋》。敲桌子的声音来把观众带入一个好戏即将来临的情绪，这也让大家不记得它的 logo， 反而对它的开场音效非常深刻。